其实台湾仍然是全世界最强势的市场。而在这个调整当中呢，我相信狂风暴雨逐渐的远去，在经过股价大幅修正之后呢，大家特别注意的。各位财讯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谢金河，欢迎再度收看老谢开讲。这个礼拜呢，对台湾来讲，对全世界，在金融市场，我们可以看到很多人用的血洗这两个字眼。那么在台湾呢，我们看到我们今年有50年的庆贺，那我想这一次也是大家成为财讯读者最好的机会。同时也预告财讯双周刊26期，现在优惠价2280元，欢迎大家踊跃订购，也希望大家成为财讯的读者。8月4号晚上，那么大家都在看里昂黄麒麟男子双打羽毛球的冠军，台湾的民众啊，大家用最大力量在帮台湾的选手加油。后来终于皇天不负苦心人，他们两个人拿到第2次的金牌，我相信这个是鼓舞台湾士气啊非常重要的一个代表作。但是大家可以看到，在8月5号的台股当天惨跌1807点。这个跌幅啊，大家可以看到是426家跌停板哦，同时呢，跌幅达到8.35%，这是史上最大的跌幅跟跌点。那么在这样一个情况之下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全世界呢，大家都在探讨，也包括我们经济部长郭志伟在讲说，他说这是景气循环的问题，大家要有准备。那么最大关键其实来自哪里？我们今天要把这个情况呢，好好来追本溯源，来跟大家共同做一个探讨。在过去2周啊，我不断的跟大家提醒，从7月上旬呢，我提醒大家老人与狗的理论，也就是说，当股价连续上涨，而且跟连线乖离很大的时候呢，它会出现一个技术面的修正跟调整，这是乖离的修正。这个老人与狗的效应告诉大家，小狗来回跑4000，最后还是跑回主人的身边。在技术面的修正当中啊，同时呢，我们也看到川普在7月中旬他接受彭博商业周刊的访问呢，他特别点名，他说台积电抢了100%美国的晶片的生意。这一席话出来之后呢，也加重台股的卖压，尤其台积电呢首当其冲，台积电的股价从 193.47 啊一路开始下挫。这个下挫之后呢，我们也看到到8月中旬的时候呢，第2季季报要揭露，同时呢也是半年报的成绩啊，整个股价大涨之后呢，如果股价涨上去，而你的基本面跟不上呢，它也会产生非常巨大的踢马腿的动作。告诉大家，这个就是海水退潮才知道谁没有穿裤子，这是巴菲特的理论。如果你的基本面跟不上股价的大涨，一定会出现修正。这2项修正其实都在7月下旬到8月来出现调整。而这一周当中啊，我们也看到几个更大的变数呢，在消息面促成股价更大的压力跟回档。第一个呢是联准会的主席鲍尔，他暗示9月可能会降息啊。这个降息动作其实告诉大家，美国从2020年在疫情爆发之后呢，把利率降到0之后呢，逐步从0到 0.25， 逐渐上升到5到 5.25。在这一段升息的路上呢，美国总共升息21码，但是升息21码呢，美国的整个经济表现非常的好，美国的股市呢也涨翻天了。这个就告诉你，当市场上在期待降息的，如果真的降息，那就是你对市场是示弱的。换句话说呢，你等于暗示美国景气可能会降温，或甚至景气会衰退。这个时候呢，它一定会产生市场更多的联想，所以联准会暗示降息，也造成股市下跌更大的催化作用。这个时候呢，非农就业人数呢是 20.6 万，比前一个月 21.8 万呢要稍微差一点，但是市场上马上拿到萨姆法则的理论，他认为这个会触发市场恐慌，包括经济衰退的联想。所以这个就是在一连串的经济数据当中呢，美国经济依然很好，但是呢，这个从数字呢，在这个降息动作出来之后呢，它有不同的解读。它就等于告诉大家，当股市大涨之后呢，乖离过大或是基本面跟不上呢，它一定会产生一个巨大的回档跟调整。所以这一次我们可以看到，在罗素2000、纳斯达克呢，其实都大幅的下跌。其实关键的汇成半导体指数呢，从5931.83，那么这一次跌到4290.72，它的跌幅达到 26.76%。这个大幅的下跌呢，当然这当中啊，美国重要的科技股，尤其半导体股，每一档跌幅都超过 30%。NVIDIA 呢，从 140.76 在分割完之后呢，它跌到 90.69， 市值啊，从3兆4680亿呢，它掉到2兆2346亿美元。这个大家可
可以看到，单 NVIDIA 大概市值跌到1兆美元，这个对全球带来非常巨大的杀伤力，包括 ASML、AMD 或是美商超微，美商超微从1229这次跌到529块美元，大家可以想见它的跌幅将近57%，这个是罕见的过度上涨之后呢，产生巨大的回挫的压力，所以这一轮的股价修正其实从美国的科技股开始，这当中呢，巴菲特也把手上的苹果呢，他卖到将近一半，这个卖到一半给大家带来更大的恐慌。为什么巴菲特好像握有更多的现金？大家都觉得市场上是危险的。这个时候呢，马斯克又跳出来，他说联准会迟迟不降息是愚蠢之举。这个罗伯特清崎，大家知道富爸爸的作者，告诉大家，现在轮到你变得更有钱。他认为世界景气会崩溃，然后呢，股票会崩盘。美国的科技西熊这一次呢，带领的修正，我们大家可以看到，美国的10年期公债殖利率呢，这一次杀到 3.726， 是非常低的位置啊。还有恐慌指数呢，这一次拉高到 56.76 这个是达到相对这一年最高点。那这个高点你看到美元指数啊是下滑的。在欧洲现在奥运在举办的法国股市啊，跌幅是很惨烈的所以它这一次啊，等它跌到7000点左右，从8259一路下杀。德国股市呢比法国来的强一点，所以这一轮我们可以看到全世界都在看美国总统大选，所以在这个地方也产生了一些变数。那川普祭出保护主义的大旗，那全世界都对川普高度的警戒。贺锦丽成为民主党中的候选人，同时呢，他也提名的这个明尼苏达州的州长沃尔斯华兹啊来担任副手。那这个时候呢，美国总统大选大致上在两党的候选人已经底定了。那鹿死谁手呢？我相信应该现在在5-5波的位置，川普不一定会赢，所以我们往下拭目以待，看后面的这个整个巨大的变化，我想是值得大家高度来关注。美国所带动的回档当中啊，我们特别提到日本，在这个回合当中啊，我们很少看到日本的日经指数呢，它一天跌掉 4451.28， 跌幅呢 12.4%。大家看到日本从有史以来啊都没看过这么巨大的涨势跟这个跌幅啊。这一次日经呢一天跌 12.4%， 东证呢同样也跌了 12.3%， 它跌了310点，那这个都是史上惨重的跌幅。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日本列出10大跌幅当中啊，第一名是8月5号这个下跌，上一次呢跌幅更大是1987年，这个在股灾没有发生之前跌 14.9% 啊，跌掉3836点，这是4451点。大家可以想见得到，这个是对日本来讲，单这个在8月5号的一下跌啊，大概把今年的整年的跌幅都跌光了。日经指数呢今年下跌 8.5%， 这个也告诉大家，日本银行突然之间啊大幅转向，这个转向以后呢，日本结束长期的零利率跟负利率呢，这个动作呢也造成日本的债券殖利率10年债呢，它最高已经达到 1.02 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当日本债券殖利率拉高之后呢，为了救日元就伤了日本股市。那最大的关键是日元跟美国的息差呢拉大，开始踩刹车的，也就是当日本利率拉高而美国要降息，这个时候呢中间的利差呢相对是缩减了。缩减以后呢，过去借日币在全世界投机的热钱开始平仓了。这个平仓以后呢，也导致全球股市呢在热钱回到各自的标的上面的时候呢，它出现股市巨大的卖压。所以你可以看到日元开始飙涨，日元到了 141.72。 我一直以来告诉大家说，日元停留在150到160的时间啊，越长对日本经济调整越有利，对股价也有正面的助力。现在呢，日元突然大幅升值，这个升值之后呢，大家可以想见这是不得了了，所以它立刻造成日本股市的大跌。所以在这个跌幅当中啊，你可以看到日元从了 161.95， 那么这一次杀到 141.7， 这个也是提醒大家，在日本它这一次牵动的美国股市的巨大回档压力，而南韩呢也首当其冲。所以在这一轮我们大家看到亚洲的股市呢，日本创历年最大的跌幅，而台股创下4大跌幅当中的记录。台股的这一次的下跌也是大家历史上非常罕见。新台币呢没有出现大幅的变化，但是呢，台积电这一次的大跌也引发大家的恐慌。那大致上呢，台积电还是台湾非常重要的
的马首是瞻的代表作。所以你看到外资其实每一家都把台积电的目标价最高花旗环球是1500，那汇丰1410，这一次台积电跌到813块美元，它的这个在美国的 ADR 呢最惨跌到133.59，大家可以从这当中可以看到台积电这一次跌幅超过30%以上。但是台积电的如果从基本面来看呢，台积电今年 EPS 仍然有到40左右的实力，所以跌到813，它等于跌破半年线。那这个时候本益比20倍呢，正好也是在一个低档。这个时候呢，我想张习先生呢，他提出台股有3大优势，一个从 AI 的发展呢，台湾站在最有利的位置。那台积电呢是全球供应链当中的核心，这个也是告诉大家台积电的技术领先，也带动美国经济的发展。而同时呢，台湾在整个资金回流的路上呢，台湾到目前为止，我想资金仍然非常的充沛。那这些因素呢，大家也可以稍微想象一下，经过大风大浪之后呢，这个狂风暴雨吹袭到在这一次回档之后呢，我想台股大致上第一个呢，我们的加权指数拉回4593点，它的修正幅度呢 19.36%， 我想接近2成。第一个，台股仍然是全球最强势的市场，台股到现在为止，在8月5号，台湾的加权指数呢仍上涨 10.6%， 领先汇成半导体的 8.5%， 那日本已经跌了 8% 以上了。所以这个就告诉大家，当全球都在股灾震央核心呢，其实台湾仍然是全世界最强势的市场。而在这个调整当中呢，我相信狂风暴雨逐渐的远去，在经过股价大幅修正之后呢，大家特别注意的，在股价大部分跌2成，而现在的财报的半年报效应呢，只要有财报端出好的成绩单，股价容易上涨。经过大回档之后，大家不要恐慌，好好从财报的揭露当中去寻找未来有潜力的个股。我讲这是当市场非常乐观，我们踩一点刹车；但是当大家非常悲观，然后呢，有人开玩笑说麟洋在法国拿到金牌，但是呢，台湾所有的商品都打9折在拍卖。但是我想跌了2成的台股，在这个时候呢，它会出现一个相对比较好的买点。那最差的情况呢，到连线18860点上下，我相信2万点是一个多空交战重要分水岭，台股应该有比较强大的支撑力。感谢大家的观赏，下周同一时间请大家继续收看。